心，我一定好好做的。我爸看到我的改变。我相信你，咱做伙加油啊！点心做好吃，快去吃。谢谢大贵，你等我，我一定会找出黄冠廷设计你的证据，把伊位代理总经理的位置救下来，因为迄只是真正属于你的位置。迄个人敢毋是秋桑的后生？想做黄冠廷，甲伊敢那就熟。以后都爱麻烦你啊。会啦，大哥好凶。来，我先离开啦。啊，顺便。黄冠廷，想做你甲秋嫂的后生，安尼熟啊？敢讲这一切？拢是你伫个背后变鬼变怪，然后伊才利用阮妈小贪的个性，才叫秋桑的后生甲代志无好大。你的目的，就是想要害蔡大贵去我爸赶出公司，对吗？我即摆是咧替蔡大贵收收尾的，你会使安尼误会我，搁再讲我做唔对代志是你妈。啊！若认真讲起来，富贵建设才是真正上歹吃。我看富贵建设是上害，上大利益的人就是你。你唔免替黄冠廷解释啥，佮佮安怎讲，伊是你的红色，你当然嘛相信伊啊。也毋过你冷静来想看卖啊，伊原本是无想要甲蔡大贵斗相共的，哪里想做伊会雄雄走去爸遐推荐伊？那不是我妈跟伊讲啥？你妈有去找过冠廷？想做妈找过黄冠廷了后，伊就雄雄答应要甲大贵斗相共啊。敢讲伊甲妈有啥物交换的条件？也是讲妈有黄冠廷的掌头，所以才会甲妈拖落水。